进电视的人事风波了。现在传出说，为了要避免前中华电的董事长郑优接手的计划申辩，所以进电视呢突然间20号说要召开董事会，然后要讨论文茂董事长陈进才要以债作股2亿元，现在据说是要巩固裴伟派的股权。另外呢，引发大家质疑的就是，日前呢担任蔡英文新境界文教基金会的副董事长洪耀福也传出说致电给进电视的股东，希望他们能够来支持中华电信的前董事长郑优。好，国民党立委呢现在也看不下去了，各方的说法都有。现在国民党立委表示呢，蔡英文需要一个媒体来保护他吗？痛批 NCC 漠视，为进电视开绿灯护航到底。因为陈耀祥 NCC 的主委，他对于这么短的时间董事长频频的更换，他居然一句话都不敢吭。他说那是公司治理，那我们就要谈公司治理。公司治理，上市柜公司治理方面是属于金管会管的。金管会对银行、对其他上市柜公司1700多家规范得很清楚，一而再、再而三的换，我认为那个都是烟幕弹。最后锁定的就是让郑优来做。而且看得到政治上的操作。那对于蔡英文总统来讲的话，他很快就下台了，在2年左右就下台了，2024嘛，现在已经2022了嘛，那对他来讲，有些人觉得说他有必要吗？我觉得如果从另外一个角度来讲的话，他不知道谁会上来啊，那当然他会不会担心以后被鞭尸？如果这样子的话，就有一个媒体来保护他，对，这个也是原因之一吧。看到说媒体朋友要去访问洪耀福，他电话未接，以讯息也未读未回啊。其实还是一样，进电视的争议从开台到现在，确实让大家看到 NCC 好像每次遇到特定的电视台或是特定的立场，就有特定的双重标准。而 NCC 在过不到2个月的执照，现在进电视的董事会有这样如此大的动作，我们正要问 NCC 的委员，难道都是塑胶吗？ NCC 的委员难道都不用处理吗？还是 NCC 的委员吃了秤砣铁了心，就是一定要放水，一路绿灯过关，开绿灯到底？水神生成机可以及时补充抗菌液，而且3分钟可以生成4公升的水神，一瓶电解液可以生成200公升的水神，与病毒还有细菌作用还原成水，所以是不伤害环境的，一天使用200次也没有问题。可以上快点购下单购买